的时候，这个力道一定要压下去。那感觉在切肉的感觉。他的声音哎，他的声音就对了。哇，进去。这个怎么感觉比较用力？哇，因为他还不会拿锯齿，那锯齿要有功夫哦。对。距离就会这样，换台换台。好，切开之后，一定要那个手怎么样啊？哦，哎，哇！要消，这个更危险，不是？太细了。以后你们会要像驯夫，压着那个线，第二条线，哎，要弯，要弯，要弯。要固定，然后转两圈。要拉紧哦，不然你会跑掉。快来，抱抱，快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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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一种你也收起来，头啊，去拔的那种。对。那要把这个头我接走，巨魔吗？好，就这样子。你还在里。啊，这么力。老师，我解决了他的问题。好。可以。这个躲完，哦，就完了，感觉很小心磨，它会割人哦。哦，你要记住，它边边的地哦。钢筋。小手臂。被松掉，我好紧。可以吗？我再示范一串，大家看。这个转子上面。交叉。是啊，这个一定要拉很紧，对。那么你们另外一口绑的时候，它会松。好了，再扭过。哎，小心手，它这个线会割到人。等一下，你要用那个，你要用打火机烧这里，我要红色。问我。